你出事之前，我就替你号名号便便，若说后生，就家己号做这妇女。这个名的意思是天国的和平。若生查某囝，就家己号做你娜。这是一个西班牙名，等于英语的 N， 会当纪念因后母。即马你上甲伊的迄身阿嬷，都是号做你娜。我的生期是7月初3，月灯刚拄好是美国独立纪念日。独立对咱台湾人来讲有重大意义。我决定你若踮迄个大日子生，查甫的就号做尼古拉斯，查某的就号做尼古拉。这两个名意思拢是人民的胜利。你是伫美国独立213周年的时间前出世。1989年6月30头15点外，我对面梦中精神，感觉到腹肚尾一阵一阵疼。大体上我掠准时经疼，突然间想到有心哪有袂输，敢是死神领教了。这是反复每日期待，也是上惊的一天。11点外，我去医生的诊所检查。中昼就去到离我娘市的圣美丽病院，迄阵已经是每5到6分钟就听一摆2分钟。伫急诊厝门口，我一世人头一摆坐轮椅。伫泰山小我问护士当时的生，伊应讲你要第二 stage， 大概爱天暗才会生。2点钟过去，喙唇愈来愈涩，嘛愈来愈疼。我有时阵要起来行几步，但是就尾疼甲重要哭落去。我的腹肚顶斗足侪鸡丝，空出量起来程度甲你的心跳。护士不时入来巡，后来伊发现我已经大疼，而且你心跳按130、120降到90，若无紧生产会有危险。伊就叫一个印度裔的住院医师来替我泼水。然后将我送入产房。迄阵我唯一的感觉就是疼。我一世人肉体也毋捌忍受到遮大的苦楚。阮袂大疼中间，敢若知影几若个人伫杀我的眠床。医生甲护士若讲一个拍球比赛的笑话。有人甲我面打条酸素面罩，手术台顶的灯火照甲我目睭睇袂见。这是我多年希望紧注射，虽破目生产。这时我感觉身躯内底有一种足强的力量，一直对着心杀去，若要放屎共款。这感到是产前上课时护士所讲的身体自然的力量，敢毋着放轻松去在一起。我疼甲两只手按扔条床边的铁枝，虽阵已经是一阵煞一阵无停。若像风开天的海洋。这时医生将我的回音打开，这肉会疼，我已经无感觉到。医生叫我对力，我就对力；伊叫我 don't push， 我常常毋知要安怎。护士伫边仔直喘气声，哈哈哈，我就恶意。上大的一阵疼，医生话讲跑出来呀。又搁一阵 big shoulders， 然后我感觉内心小小软软 ，a big boy， 头底的痛苦煞一望米就消失。我点点倒咧，医生带来试我的腹肚，将胎位摘出来。伊提空喙的时阵，无替我注麻射，我开始感觉插插麻麻。我规身冻寒，就感觉寒。护士替我加毯仔。我听到因在替你洗身躯，你吼足大声。美国的军战咱已经拍过。1989年6月30下晡2点26分，这福利，你来到这世间，体重7磅无往事，身长19英寸半，第三度滚加几点钟的结果，直到你的皮肤若像滴寒色。